詩篇第148篇。你們要讚美耶和華，從天上讚美耶和華，在高處讚美他。他的眾使者都要讚美他，他的諸軍都要讚美他。日頭月亮，你們要讚美他；放光的星宿，你們都要讚美他。天上的天和天上的水，你們都要讚美他。願這些都讚美耶和華的名，因他一吩咐便都造成。他將這些立定，直到永永遠遠。他定了命，不能廢去，廢去或作越過。所有在地上的，大魚和一切深洋，火與冰雹，雪和武器，成就他命的狂風，大山和小山，結果的樹木和一切香柏樹，野獸和一切牲畜，昆蟲和飛鳥，世上的君王和萬民，首領和世上一切審判官，少年人和處女，老年人和孩童，都當讚美耶和華。願這些都讚美耶和華的名，因為獨有他的名被尊崇，他的榮耀在天地之上，他將他百姓的國高舉。因此他或作他使一切聖民以色列人，就是與他相近的百姓，都讚美他。你們要讚美耶和華。